大家印象中抽烟才会得到肺癌，可事实上很多朋友都没有抽烟，却会罹患肺癌这样的问题。另外有观察到，在台湾的女性朋友，她罹患肺癌的几率却远远大于欧美的朋友，至少2倍以上。归结到最后，常常剩下咳嗽。前阵子艺人汪建民因为肺癌去世的新闻，最引人关注的地方在于他并没有抽烟。大家印象中抽烟才会得到肺癌，可事实上很多朋友都没有抽烟，可他却会罹患肺癌这样的问题。尤其是肺癌这个疾病，目前在癌症10大死因里面，目前排名第一，在欧美也是如此。另外有观察到，在台湾的女性朋友，她罹患肺癌的几率却远远大于欧美的朋友，至少2倍以上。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状况？研究认为可能会有2大原因。第一个跟我们的空气品质越来越差有关；第二个可能是女性朋友在下厨，所以不断的吸入一些油污，造成所谓的致癌因子而有关。那我们要怎么去判断我们到底有没有可能罹患肺癌这个疾病呢？事实上，罹患肺癌很多朋友归结到最后，常常剩下咳嗽这样一个症状。那也因为咳嗽这件事情，常会跟我们感冒合在一起，所以你怎么要去区分？我们可以从一些咳嗽的状况做一些判断。第一个，如果我们咳嗽的时间稍微久一点点，超过2个礼拜以上，甚至1个月以上，这种久咳不愈的情形，我们就要特别小心。第二个，咳嗽形态的改变，有些朋友他本来就老烟枪，本来就会有咳嗽的问题。可是他发现，他最近他1-2个礼拜，他咳的状况会从以前的浓痰，慢慢的出现血痰或黑血痰，这一定也有异常。我觉得也会建议应该要尽早就医。第三个，他咳嗽的状况，他的频率越来越高以外，他越来越喘，他的体重也开始下降。异于平常的状况，我觉得这个也要特别的关注。第4个，你咳嗽以外，其他相关的症状出来了，包括说你的声音沙哑、呼吸困难等等，这些都一定要马上立即就医。那我们刚好提到咳嗽的症状，到底要怎么去做一些进一步的一些判断？第一个，我们在平常发炎的情况下，像一些急性或慢性的支气管炎，我们的痰可能会比较浓稠一点，甚至带一点绿色、黄色，这大概就比较偏向所谓的感染性的问题。那另外有一些咳嗽的状况，就我们刚刚提到的，他长期咳嗽，可是他突然间出现一些血丝，那因为有些血丝它可能会隔夜，它会氧化，慢慢的变成比较黑色的一些分泌物，这个时候我们就要留意会不会有一些呼吸道黏膜的血管破裂。那另外有一个特点就是癌症细胞，它癌细胞上面的血管相当丰富，当我们在用力咳嗽的时候，它血管也会非常脆弱，一破裂也会带出这种血痰。所以刚刚我们提到哦，如果说咳嗽带一点血痰次数偶尔那么1-2次，我们可以观察，持续每天几乎都有，一定要非常小心，因为有可能癌症已经找上您了。那另外第3个我们的咳嗽的部分合并一些比较浓稠一点痰音，那这些痰音有时候发生在凌晨、清晨的时候，甚至合并一点哮喘声，我们有时候要怀疑有没有可能因为过敏的关系，造成呼吸道的一些气喘这样的一个状况。如果单纯只有干咳没有痰的话，那有可能就是单纯空气的一些变化，譬如说吸到一些粉尘啊、灰尘啊，我们呼吸道为了要保护这些气道的一个通畅度，做了一个咳嗽反射，把它清除。先前在临床上遇到一个大概70岁一个退休的阿姨。他就是因为咳嗽久咳不愈，因为他之前是在科技业上班，工作比较繁忙，压力比较大。然后他想说，他退休之后，他想要好好找一块空地，然后弄一个农田。他想说这样的环境会不会让他的身体比较好一点？因为他之前科技业压力非常大，所以他身体也罹患了非常多疾病，失眠啊、焦虑不安啊、虑病症，什么通通都来。然后换了一个环境之后，他觉得应该会比较好，没想到他觉得奇怪，我换了一个环境之后，他的状况没有改善，反而动不动就在咳嗽，而且他咳了痰，他发现他最近开始有一点血丝，重点他开始觉得说身体有时候会有点酸痛，一开始他只是觉得他好像只是感冒，可是他就近的家医科去看，吃了感冒药好像也没有改善，而且还越来越疲累，体重在短短的这1个月之中，他降了大概快5公斤，他就来门诊。来的时候啊，帮他听一些他的呼吸音，他呼吸音上面确实会有比较多阻碍的状况。那这个时候我们第一个就是想到耳鼻喉科总是会确认一下会不会有头颈癌的一些问题啊，我们内视镜帮他看一看，那我们就帮他安排一个胸部的 X 光。后来一照之后啊，发现他肺部里面啊有很多阴影，白色阴影，我们再帮他安排进一步的检查，最后呢证实他也罹患了肺癌。我们帮他再做一个全身的检查之后，他全身酸痛的原因是因为他肺部已经那些癌细胞跑到他的骨头去。
所以他会以为他是因为感冒、酸痛、不舒服、咳嗽。那我们刚好提到说，你只要咳嗽时间拉长，你只要开始有一些全身性的症状，开始有一些血痰，这些一定要调节你的敏感神经，赶快找医生。阿姨为什么他会到农田之后反而会变这样？理论上他应该没什么油烟的问题，可是他出现一个小状况，就是他到了农地之后，因为杂草丛生，蚊子很多。那他当初也没有想到，想说，对吼，反正一般就是长辈的想法就是，我们就点个蚊香，这样蚊子就不会跑到家里面了，他睡觉就没有什么问题。可偏偏他没有想到，这种有蚊香吼，他点燃之后，燃烧完之后，它会有很多甲醛、乙醛、苯这些未燃烧的粒子，这些都是所谓的有毒致癌物质。另外还有一个多环的芳烃烃氰化物，这些对于呼吸道都会一个莫大的压力。所以说，你看他没有抽烟，他没有一些不良的嗜好，可是因为他在使用这些所谓的驱蚊的物体，他没有特别的留意，长期这样累积下来，造成这样肺部感染这样的情况，癌症就这样找上他，很可惜啊。所以各位朋友再稍微注意一下，只要身体有任何不适的状况，尤其是咳嗽，我刚好提到他的咳嗽的频率啊，咳嗽的间距时间啊，咳嗽形态的改变啊，颜色，身体出现各种异状，只要时间长不对劲，就赶快找医生帮忙。所以如果各位朋友有以上的这些症状、这些困扰的话，建议赶快立即找专业的医生为您确认哦。